所以不用担心。这里面输入的只要是不用钱的，不会跟你 charge 费用的，都在保护期过后都可以用。好，包括韧体也一样，你只要捡得到韧体，哦，在网络上你捡得到韧体，而且它是符合在我升级的 pass 里面，我都可以自己做。一样，套用在 Firewall Policy 里面。OK， 好，这部分就不多讲，继续往下。好，应用程式控管，应用程式控管。哦，那在这里，一样哦。profile 的概念，范本的概念一样存在，这部分就不赘述了。好，那在这里你可以看到它，上面这个区块是用分类的方式来控制。好，比如说你可以看到这个是 P2P 分类的啦，或者说这是影音类的。好，那到底里面有什么呢？你可以在这边看，你可以在这边看。好，这里有，它可以检视所有的 signature。好，那当然里面可以有下过滤器的地方，你可以单独去搜寻。好，比如说什么应用程式到底 FortiGate 有没有资源，你可以在里面敲。哦，有找到的就有资源，没有找到的对不起就没有了。它现在好像资源好像3000多种还是我忘记了。好，那所以这里是用分类来控制。哦，比如说对我必须一定要挡的，绝对没有恶化的。比如说巴内，巴内是一定要挡的，这个没得含扣。所以就是在上面按下左键，滑鼠左键，它有一个小选单跑出来。下一张slide。好，左键按下去，这里一样有。你会发现，看到了 allow 跟 monitor。我们刚刚提到的，allow 没有记录 ，monitor 才有记录，一样是过，可是 monitor 才有记录。那阻挡，阻挡就是 block 就是直接撞。那 reset 是我还会很好心的，我发一个 reset 的封包回去给 server， 告诉你说 ，OK 结束了，这整个 session 结束了，就是这样。通常我们都用 block， 通常 block 就可以。那再来还有一个最好玩的地方就是我可以下 QoS， 我可以去下 QoS。那怎么讲？因为有一些的安全政策在讲坦白的，你不容易去真的很明确的去规范出来。比如说，我们大家都知道，在这个一般的企业里面来讲，比如说你的线上影音 YouTube， 或者说像这个什么酷狗啦，什么还有一堆这种线上影音的，其实它流量它频宽吃得很凶，可是你又不能说不让人家去看，那这时候怎么办呢？下 QoS。我去下 QoS， 怎么讲？我不要让你很开心的去用，因为像一般学校都对外可能100M，可能之后可能要提升到1G。我给你下多少？我给你全校我给你下1MB，好不好？全校人就用1MB，我保证第2天全校没有人要用 YouTube， 因为在学校看很慢。可是他不会告诉你说网络有问题，你不会啊，我开雅虎是正常的啊，我去 HiNet 是正常的，可是偏偏就是看这些影音会变很慢，只要一慢，一开 YouTube 这边转圈圈，真的隔天就没有人要在学校看，他试了2天，他再不看，对，所以这个东西变成说这是一个手段，我没有禁止你可以看啊，可是你就在那边一直转，那这个可以用来电脑教室，可以用吧，很好用。那当然这是针对分类来去做，那你也可以在底下，它这里是上面是针对分类，那中间这个区块呢是针对单一一个项目，当你新增的时候，它会有这个列表跑出来，那一样，你可以在上面做搜寻，上面这个search的区块里面去输入关键字。那你也可以在 application name 旁边一样有个漏斗，我们讲到漏斗就是等于输入过滤器的地方，你一样可以在漏斗的地方去输入你想要的应用程式，我们就单独把它挑出来。那 action 的部分跟刚刚一样，有 allow、monitor、block、reset 跟 traffic shaping。OK。
通常会这么用，是因为有一个部分就是 P2P。这么讲 ，Skype 对 FortiGate 的定义来讲 ，Skype 属于 P2P。所以 P2P 对我们绝大部分的环境是阻挡，可是你一阻挡这个分类 ，Skype 会过不去。所以变成说，我的 Skype 会 block， 那我底下这里，我再单独把 Skype 挑出来，是让它可以通过。OK， 这样理解。上面是针对分类，下面是针对单独的一个程式，来做操作。好，那一样，储存起来之后，把所有的设定储存起来之后，一样你会做一个范本，那再套用在我们的 firewall policy 里面。OK， 所以这里的来源跟目的就受这个范本的规范。好，所以我们的范本可以做不同的控制。好，那你回过头来套用在不同的 firewall policy 里，就可以做差异化的控制。好 ，IPS， 那通常 IPS 我们需要微调，IPS 都需要微调的，它不像是病毒一样那么明确，是。我问一下前面的，是。像如果今天我们在电脑教室不让学生上 YouTube， 到底是在那个 field 还是在下面那个哪个地方做会比较恰当 ？OK， 好，我们这么讲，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因为其实很多东西你现在有分什么网页版跟手机版，跟那个应用程式 APP， 那么如果说我们在 URL filter 里面来做的话，能规范到的范围，可能就在电脑版里面，我开网页。那你用 APP 去写的，你可能那个目的位置根本就不是 URL 的写法，它可能是 IP。所以能的话，我们尽量用应用程式控管，因为应用程式控管它会去判断，它连80 port 里面跑的东西，我不管你今天是跑 HTTP， 甚至你跑 HTTPS， 它都可以辨识得出来，因为你的特性就是要跑 YouTube。所以我建议那个部分的话，我们就是用 application control 去做。那你说像 Facebook， 那如果你用 application control 里面去打 Facebook 的话，你的手机那个 app 都上不去。好 ，IPS， 那因为我们刚刚提到 IPS 的它不像病毒一样真的那么明确为什么？因为其实有一点很糟糕，就是说写应用程式的人他根本讲坦白的不懂网络，就好像我们搞网络的，我根本不会程式所以对他们来讲，只要应用程式可以动就好，可以运作就好，到底它怎么跑的根本就不重要。所以这个时候你会不会很有可能符合到某一些的攻击的特征？有机会，非常有机会。所以这个时候 IPS 通常我们会怎么做？一旦导入的时候，我们会先把所有的特征值全部 enable 起来，然后 action 先通通改成允许，先让你通过，那之后我们在 log 里面再去分析，到底哪些是真的该打，哪些不该打。那当然这个要耗费很多时间，所以原厂它有做一个，其实它的范本有好多。那我们通常会套用的是 all default pass，就是所有的预设